欢迎收看一零要怎么样？我是 Oscar， 我是显昌。前几天我收到一个工作人员给了挑战，那他要我在模特的工作之外呢，也要展现时尚的态度。时尚？对，就是时尚。那一般模特啊，大部分都穿得漂漂亮亮啊，化着美美的妆，然后拍出好看的照片。那除了秀场上啊、摄影棚之外呢，身为一个专业模特啦，只要任何地方都是我的舞台，都可以拍出时尚大片。因为大家一看我脸就知道，就是很典型的文青脸，所以我平常最喜欢做一些有艺术涵养的活动了。是吗？好啦，私下就非常喜欢的画画，因为我觉得画画很能够呈现出一个人的心境，而且平常工作压力很大的时候，不知道怎么发泄的时候，我觉得画画是一个很好的抒发管道。再加上呢，你看我们都是模特，美感对我们来说是不是非常非常的重要？所以我觉得画画就是很能够培养一个人的美感啊、想象力还有空间的概念。你说你喜欢画画，那我分享一下我自己喜欢做一些小东西好了。像是金工类的啊，最近也很红嘛，常常看到朋友啊，尤其是情侣，超爱在节日的时候到这种 DIY 手作的地方，然后做出自己的作品啊，独一无二。才没有，我就喜欢自己去那个地方，那其实是我自己抒压的好地方，好不好？好管道，在那边敲敲打打，想释放一下平常工作上的压力。既然显昌都说了他喜欢金工，那我们就把金工、画画还有摄影三个元素 mix 起来，然后拍出时尚大片，走吧。走。这次拍照的地点我们选在松烟成品，大家对成品的印象都是来看看书放松一下，但除此之外，松烟成品也有许多文创疗愈小物、手作体验课程和台湾设计师品牌等着你来发掘哦。是个充满文青气息的环境呢，重点是它还是很多网美喜欢来拍照打卡的地点之一哦。成品生活将人文、艺术、创意三大元素融入生活，模特也是结合人文、艺术、创意三个元素的职业。来看看在这边拍照会拍出什么样的作品吧。你看前面那一间，这间就是我今天穿这件很特别的小红背心的品牌，叫做在场。我们进去里面逛一下吧。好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们家品牌很酷哎，你们好像都是以这种针织的居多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因为我们家其实总公司是在大稻埕那边，然后早期都是以纺织就输出为主。那这几年就是因为我们公司也想要说开发结合一些文创设计的东西，所以又找一些比较年轻世代的一些设计师，就做一些服装的设计。那我们的风格都是比较走有点活泼啊、古灵精怪的那种感觉。我们来到的这间店呢是草山金工，那它这里有开放 DIY 的金属饰品的手作。一走进这整间店啊，都是充满了金属的气息。那我们来问问一下我们的云轩啊，你觉得草山金工这间店最大的特色是什么？松烟店的话，最大的特色是很像一个博物馆，适合情侣，就是可以一起来手作。做出来的东西这样特别有纪念、有意义性，就对了。曾经做过金工吗？之前有做过，自己做啊，本身就是一种生活的仪式感。然后加上如果是跟有意义的人一起做的话，那这件事情很值得纪念。而且我觉得，你看男生拿着一个东西在敲敲打打，不是一件很认真然后很帅的事情啊。因为之前拍照大部分都是以服装为主，模特的工作很多都是跟服装接触啊，伸展台。那第一次要跟饰品类，然后是大量金属加上一些工具这样做一个拍照，算是我比较特别的体验，而且很新鲜。那待会就让我们看要怎么跟它结合吧。我今天挑了一个我很喜欢的画画空间，叫做 The Escape Artist。那这是我们的阿青。那我们想采访你一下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这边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啊？我们这边其实最大的特色是我们没有做教学，然后我们来这边是提供一个舒适的环境给大家来这边自由创作。拍照对你来说算是困难的事吗？我觉得不是，因为我从小就很三八，就从襁褓开始就很喜欢对着镜头摆姿势，就一直到大，所以我才会选这个工作，因为我觉得是把它跟我喜欢做的事情做连接。我觉得你化妆化得很好，算不算是你的一种才艺？我觉得是耶，因为我觉得化妆其实有时候就跟画画是一样，只是画布在不一样的地方。如何把这个画画跟你这样的做的时尚的拍照来做结合？
嗯，因为我觉得画画跟拍摄都是艺术的一种嘛，那再加上我本人这么有时尚感，嗯，所以我觉得这应该不会是一件太难的事情。越讲越心虚，因为我平常在拍摄广告还有平面还有我自己 IG 放的照片大半都是以清新啊甜美啊或是可爱的风格居多，但今天就是因为有一个这么特别的主题，我想说要挑战一下自己，我想要走一个酷帅拽炸天风格。坦白讲，我觉得拍得很好，不是客套，拍照只是最重要的是那种对自己自信，就是要觉得在镜头前面自己是最好看的那一个，才可以拍出那种很吸引人的照片了。如果有一点点尴尬，其实在镜头前面都很明显。我觉得拍照最重要的就是盲目的自信，就是你要对自己觉得，不管你做什么动作，你都要觉得自己是对的，就不要因为摄影师说哎不好看，或者摄影师责你，你就觉得自己做的不好。你就是要大胆的去尝试，你才不会畏手畏脚的。时尚感都是从勇敢开始的。不要看模特拍照好像很简单的样子，其实背后啊要付出的努力比想象中的还要多很多。那今天很开心能够带大家来体验我们的一日模特休闲活动，看我们怎么把娱乐跟我们的模特工作做结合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所以记得追踪我们，然后也要追踪我本人的 IG 哦。 YouTube Me Too， 我们下次见。